完完全要问老师吼，有关这个高丽菜饮水的时机。有人讲呢，一改肥，两改水，或者是讲吼中昼吼有困中昼，接过来饮水吼，算讲来倒水照顾吼。老师来，他的问题。嗯，这个就是咱每一遍啊，你讲水边啊饮的时阵吼，咱恰恰啊真济，这个比如讲。啊，这个很难哈，为什么大概拢讲很难？大概呐，拄着这种物件的讲很难哈、哦。那么这个原因是因为伊绝对没有一个绝对的一个，这个无一个啊，无一个绝对的一个，这数字的这内底啦哈、哦，就是讲啊，到底是什么款是对的，什么款是不对的哈、哦？这个没有哈、哦，没有一个绝对哦，无一个绝对一个这个数字哦。那听众朋友呢啊，一定爱了了解一下哈、哦，这上重要的是安尼。那么。为什么讲无一个绝对的一个这个数字啦？吼，这原因是因为呢，啊，咱每一遍吼，每一天的一个这天气无同款，吼，那么这是天气不一样，各一个啊，这种就是讲每一个土壤吼，有诶较因为。啊，你爱知影吼，咱这个有适应性足快嘛吼，咱的一个啊，这种有呢适应性，伊土壤的适应性相当的一个这个快吼，土壤适应性很高，啊，所以有当时啊，啊，伫迄个所在，伫迄个所在，这个用呢一个这个有呢啊，这范围也是很大，差别很大吼，差别足大，有诶较沙啊，有诶较黏啊，有诶较吼，所以。啊，都有不一样的一个吼，那无同款的一个这个啊，这个重点吼，所以呢啊，咱听众朋友吼，一定爱知影着吼，就是讲啊，基本上你很难啦吼，咱做歹讲去改啊，讲是虾米是对的，虾米是唔对的安尼吼啊，所以呢，这个真歹去讲伊的一个这个量，但是啊，一个基本的这个原则吼，这有一个基本的这个原则啦吼，咱基本的这个原则呢。啊，伫这所在就是讲啊，一个真重要吼、哦，很重要的一个这个要点吼、哦。这个你若是讲一遍肥两遍水，安尼你差不多一礼拜吼、哦，差不多你一礼拜得一遍，得爱饮一遍水吼、哦，但是这不一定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呢，这个很难有一个足确切的一个数字给你啦吼、哦。你看卖者啊，简单来讲啦吼。哦那么，伫即个高丽菜吼，咱咧饮啊饮水嘅时阵吼，那么啊一定爱注意到，就是讲，反正啊保持一个即个啊爱会打会淡吼，啊上好会当走向水，啊莫饮过高面吼，即个即几个要点，上好就是讲啊怎走半高即种嘅事，哦走半高伊输会起，输甲高面会淡安尼就好啊，哦。那么这一般来讲哈，这通常是有这个啊，这种的这个讲法啦。啊，至于讲要到什么款的这个程度呢？啊，这多数就是咱通常咧抓的时阵是安尼啦吼。正常咧栽培的时阵，差不多七天到十天吼，七天到十天这边。啊，一遍水哦，所以你讲啊是七天还是十天，这差别足大吼、哦。这是不是讲到伊困中昼，佮来饮唔到啦吼、哦？这袂使，绝对袂使，互伊困中昼。通常就是拖卡边啊，是真啊，较大咱不动落吼，动落镜头啊两百吼，二站两百呢啊，这个所在你甲手甲掰开，这个所在呐，大你都要一定爱饮水啊吼，因个落啊，这个其实。高丽菜是很耐旱哦，因为它还蛮耐旱的。你也是改壳哦，较大小块，其实也没有关系。但是啊，伊那咧包的时阵哦，并讲你咧种啊，细长这有当时啊，无啥要紧，对吧？那么啊，伊的一个这个通常就是讲，以高丽菜来讲哦，伊主根较无真发达哦，啊，伊的这个幼根啊比较较济吼，所以通常会较容易产生这个啊这个不定根吼、哦。所以咱通常就是讲会当。啊，伫即个水的这部分吼、哦，虽然伊耐旱吼，但是伊啊需求量其实真大吼、哦，所以一般来讲，就是讲呐，简单讲，即个水是七天至十天你得爱一遍，啊，这通常是伫看即个温度，热人有当时啊，甚至吼、哦、五天得爱走一遍水吼、哦，咱真侪伫热人咧种高丽菜，种了足好，你也看种早的这种高丽菜，这尤其初秋啊吼，你看因咧种了好诶吼、哦，你注意看卖者吼。哦啊，伊头有当时啊，三天五天就走一遍水，但是伊咧走水吼，唔是走啊，淡落落去种，唔是讲去甲堵掉咧，去甲看伊就走半沟水，半沟水，啊，这水拢输会起哩，啊，互伊诱导伊的一个这个根部的一个啊，这种的这三星吼、哦。那么伫高丽菜来讲哦，伊耐旱，但是呢，啊，其实吼、哦。
你若互伊，你若得讲，你若是看册啦吼，伊讲啊，这个高丽菜吼耐旱，啊，你就分伊啊吼。你若是照安尼种种出迄高丽菜吼，那顶那石头咧啊顶梯梯，那搁一个就是讲这个产量足低吼。啊，伊也是未死呢，唔是讲嘅，所以咱高丽菜要好食，尤其从初秋啊，这种品种吼，伊就是爱有适当嘅节节水分，最主要就是未使积水哦，这个原则一定，所以半高水哦，这是上介重要，这就是讲咱咧造水嘅时阵吼，啊，造落啊，就是果面咧。啊，这个有树的淡安尼就好啊，吼、哦，半高水就好，吼、哦，甚至有个人啊，比半高的走深吼，伊咱咧讲的讲走向水吼、哦，啊，有的讲叫走下水吼、哦，这个水呢足向啊，下一节走头，伊两三天就去淹一届，下一节伊就甲走下头，啊，你拢唔捌看伊咧落肥，因为咧伊肥拢对水走，然后伊一分地呢，你甲从差不多两公斤到三公斤，因为三天落了一遍，爱、啊、就去改。啊，黑一节造一遍啊，黑一节造一遍啊，这个、效果呢就足好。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讲，你饮水的时阵尽量啊，那伫热人吼、哦，可能你会当，比如讲伫这个啊，较下晡时来饮不要紧吼。啊，那总讲啊，伫这种寒人吼、哦，其实还是最好还是在早上吼、哦。但是上重要就是讲啊，尽量卖伫这个透中岛来解这个。透中道来解这饮水哈，那么这个爱小注意一下，有当时啊啊，伫这个像咱寒人这个时阵吼，你都不一定爱摘啊吼，这看情形，然后一般通用啊，伫这个摘起吼会好一点，就是讲你过道卖重，但是你卖伤晚，卖可以萎靡淡落落吼，这可能是咱一个真重要的一个所在。上重要就是讲，这个、水卖伤少吼，尽量就是当走这个向水吼，走半高啊，这款的一个做法吼，这啊多数是安尼啦。啊，你看卖者吼，有当时啊要讲这种水量吼，这个有时候是。啊，是很难呐、啊、吼，所以呢，啊，这一般来讲吼，但是就是讲伊啊，开始要包迄个时阵吼，知啊，咱通常是当然无问题，种类了一定爱有适当的水，开一个啊，这个生长吼，所以呢，一定爱啊，让伊有一个足够的这个水分，啊，过来的你要较少小块，然后啊，伊通常就是特别包迄个时阵吼，要包迄个时阵呢，啊，一定爱有这个水量吼，啊，结球这些只呢，啊，伊的水嘛真济，到尾毒进前呢，小块啊，要采收进前，较来个停水吼，小停者安尼就会使啊，吼，所以。啊，所以这个水量你家己爱摘啦，吼，可能你那是啊，正常那一水这个高丽菜差不多12遍至14遍的水，哈、哦，上少12遍至14遍啊、哦。我个人的经验，唔知对啊唔对啦，吼、哦。那么这个你从参考看买者，吼、哦，这通常是啊，这个重点，吼、哦，我感觉高丽菜，吼、哦，种高丽菜呢。啊、你在种的时阵吼、哦，真正去影响到伊的这产量吼，病虫害管理吼、哦，这通常最重要。搁一个就是这水吼、哦，水呢啊，影响高丽菜这个产量，甲着伊的生长吼、哦，上介重要的一个啊，这个所在吼。所以，那么一般来讲吼、哦，就是讲到尾采收迄阵，你若伤早甲断水，伊的品质会降低，伊会反老吼、哦、啊，这个。然后迄种产量嘛较歹，因为伊袂食水吼，即无食水伊个就较轻浅哦，即有即款的即差别吼。啊，重要的是袂使堵水吼，反正你就是走向水吼，啊半高水，半高水有时啊拢较过分，那是细长咧半高吼，愈大长其实是爱走啊，即、这个拢高底有走淡就会使，竖的起嚟安尼就会使哦。啊，你走伤济水呢，其实是较无安尼好势吼、哦，所以。啊，这个是这方面的，和咱观众朋友哈，那么小可来了解一下。啊，这是伫咱有法度高管哈，有的所在甚至哈，比如讲屏东，因为用喷水的，哦，因为用喷水的，一天上少喷一届，伫早啊10点进前，伊就喷一遍水啊。逐工噴，吼、哦。那么伊就是靠伊的一个这水量，就是讲伊来用噴的。那么伊通常的也去注意这个。啊，比如讲，那较乌阴哦，啊，得喷得得无喷，啊，那总讲了呢，伊通常得去啊，知啊吼，伊得去甲伊10点进前吼去甲喷，啊，你那了呢，伊得啊，到伊得较袂安尼，因为你用喷的吼，简单讲就是袂使互伊淡过敏啦，吼，咱
啊，通常是安尼，你是山地山顶咧种，伊嘛是拢用喷，所以嘛是知影时阵就爱落去喷哦。啊，用这个喷水的时间的长短哦，啊来加以管理这个水量哦。所以啊，你千万唔当看迄册吼，看迄册讲啊，这个高丽菜哦是一个耐旱的作物啊，你得分你啦。我跟你讲哦，啊这伊是外类吼、哦，就是讲你那是无水吼、哦，它不太容易死掉哦。但是呢，啊，迄种物件是无商品价值的吼、哦，所以你也了解到吼、哦，所以水温的这个管理呢，啊，非常的一个这个重要吼、哦。那么造洪水吼、清沟吼、哦，然后啊，这个保水吼、哦，这通常是安尼一个管理的方式，7天至10天可能是一个啊比较较保守的一种这个讲法啦吼、哦。啊，每一个所在无同款，啊，你较去调整看卖者吼、哦，嗯。